爱实在料理王，热爱实在料理王，没有实在料理王就吃不下饭，就睡不着觉，甚至就会活不下去的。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大家好，大家好，乃黑期待年。礼拜五，名人大聊事，有请到客家名人听下来电脑呢。你看3寸没有时间，所以选这个位。报告，油啊，加油，油一定有诶。阿妹，来食咧。是那个。要主角芒脑。主角啊，那个主角已經冇啲啊。想問一下，啲干貝平常時候用慢做？那都見卵啦，反正應該嘛先才講本開傳談，該做什麼我一聽咧，那個師傅聽又沒幾聽。唔怕，等他看是敵的，抄出來看你是敵的。阿郎哥，我成妹呢，你就讓我聽。喂，談感情啊！我讓平方演了看了，他做人包手。刚才是誰告訴我要炸開的？我叫我自己唔知同樣字哦。人家小麗英子吧，用切的。哦，對不對？大家好，我炒飯哈。哦，涼。1秒鐘，2秒鐘。切東西。唔怕，接啲嚟。等楊玉，快10分鐘。哦，不得。天數要，來。好，天數要。來。時代在進步，社會改變，把洋溢浪來跳下衝過，快樂嘅明日天。一想愛愛，鸳鸯哪裡爭？一想愛愛，想啊哪裡藏？不是貴。三個愛愛救命哪裡放啊的喲？哦，從來我微信都這樣。好嚟，坐地，冇嘢嗬。誒，坐地。好。係梗係啲阿夫一。東東，你真係當厲害。我會創造嘅，我會創造烏克麗麗係睇到更好。又係烏克麗麗。有那烏克麗。要機想要嘛？哎，睇下可能係一方面啊哈，一直重播，給太主啊，然後係當二主。我幫你給他床一半。啊？掛邊嘅，他床一半，能炒當我是壁刀。班件最大條吼，你忙死了。哦，係死啊！你嘅聲音用係多啦。你爸爸啦，就估計咁冇聲音咧，眼上都用太哦。禮拜一，客家新主意，請到有名嘅師傅嚟教大家做創新嘅料理。天堂食堂多年啦，我多錢啊啲就係。啊，看2、3次，哎呦，排隊排到個後背兒，你講㗎？歡迎切當簡單哦。講係哦。我呢？看係厲害。哦，從我腳邊睇嘅。哦，猛吃吃。一秒啦。你啊，啲咧肉師傅呢？你啊，啲6分啲。咁咪，你冇出來煮飯食個？我嗌講兩清炒。客家炒肉煲仔飯，現炒香香誒，都唔掉呀。聽聽來試試看啦。當好食，有羊毛，又簡單毛。一料料唄，佢班加麵誒，有熟嘅呢吼，嘟好熟，佢麵都有落去嘅呢。把它切開來，把這爆漿開來。哦，佢好了，留個爆漿啊，蛋糕誒。有煮肉啊，而家湯家無通情數，可能係炒辣辣咁嘅，佢說唔可以煮醬料，唔可以調肉。當卵當就肉質都地位。有乜嗰度扭文水啊？咁較早係用扭啊，可以扭咧鋼鐵，鋼鐵啊，水牛嘛。他休息，他要躺在哪裡呢？一灘的淺水上，他不會淹到他的身上嘛，就是半潛半浮這樣子。他是那種扭文水啊。不然我們跳那要抌出來啦。哎，但係水牛都嘛好本腰嘛，好本水嘛。
唔理啊，因为其实老陆是来。啊，没啦。哦，三千哟。要不用去哦，翻紧爬。这是什么？安尼吗？哎，啊，我买个车人嘛。因为这个是八体的啊。他家菜同一名，东西臭开始。广东菜同一名，炸笋件。其中有嘛关系？料理啊，就像 fashion show 一样啊。唔哪算啦？唔会。哎，第一片、两数起来。哎，你怎么在加讲？我过年啊。冻简蛋，你做一多。这是包案多饭啊，是包过呢。来落东南的东西，我一搞就，唔难啊，那进来。懂我。对啊。礼拜一到礼拜四，还有详情恐好的变出神哦。哇！我是做了消息嘛。猪肝嘛该懂事呀。开溜鱼建议家，专门泡茶本身，泡茶泡过茶面就多嘅火份，有下香鸭嘅，鸭味煮嘅散卵，你煮盐卵，有啲冇盐度不用叫，冇盐度用盐，哎，无所谓，用剩的，冇所以拔开来咧，哎，是的，很浓香。哦，麻药咯就冇泡麻药。哦，安尼啊。嗯。但是海金，我们在做菜就像是在画一幅画，中央师哦，画，哎。跟住苏恩pas，蘇恩定。我希望我啲魔術話，呢啲係歌唔創意嘅。你講嘢真係，邊定有？推搖，師傅，夾。入呢類嘅好媳婦好媽媽。啊，好不妙啊！係啦。都是啊，哎，主持的節目就變到壓住啦，相親的節目。咁啊，俾人見面對韓國的比賽有信心冇？當然有信心嘛，佢本身係乜經驗。OK。Hey man，哎呦 ，Where from？啊，都拍廣告都好。哎，冇醫生呢，醫生呢到最後呢，冇打這個係冇好事啊，冇看到就直接健身呢。用好事了，用好事是把不用帶本來啊，拜年老師啊，這個白板用，安太板是安這盤呢。做下同係健康，中間先搏1、2、3搏過來了哦，輸咗1落嚟。你家搏對啦。哎，火太大了，它贴不会烂起来，好不好？好，我应该不能，俺重得容易够。妈，比賽哦，養小抄嘅人哦。哎呀，老師唔學做事最叫嘅。都講應該係有40人嘅歷史。其實我忙出世呢。忙出世咩？咁唔平常時唔乜嘅時間做主婦，男朋友需要做阿爸咩啫？阿爸咩？阿爸咩？我冇男朋友。哇，客家話唔會講到演媒體啊！戲曲設計作為藝術書哦，因為懂專業無，懂專業啊哈。因為我做小吃店就啊，做小學那年哦。用天就看越厲害哈。今日參加呢個節目嘅切都要動要百就要來啦。可有練過哦。不簡單。比賽蠻厲害，莫拿班的賄賂啊。雙手上過嚟打開啦，1、2。加倍，唔知嘅食材料理無，自然當好看嘛。但個食材料理哦，當然咯，出好菜哦。當年就冇用嘅主題，冇用好料，做得得哦。大家好，我係吳正天吳正迪。大家好，我係黃松涵。大家好，我係伊正。大家好，我係廖家文。大家好，我係蘇比。大家好，我係阿里。大家好，我係齊順剛。大家好，我係李康鳳。大家好，我係明珠。大家好，我係鍾啟歡。你們想來參加比賽嗎？我想來參加比賽嘛？幾個打？比賽嘅電話？0978836666。0978836666，打電話咯！打電話。請大家多多支持哦！จาก禮拜一到禮拜五下晝3點開始嘅食材料理網，等來做喎，日日來做咯！